俄军活不下去了，挪用印度坦克打仗，印度大喊赔钱。因为有一辆属于印度军队的 T90S 坦克首次在乌克兰战争被确认摧毁了。判断的依据是，这辆已经被乌军摧毁的 T90S 坦克，其烟雾弹发射器是安装在炮塔后方的，并且还省掉了俄军自用版本的窗帘红外干扰防御系统，正符合俄罗斯供应给印度的猴版 T90S 坦克的特点。加上此前印度确实有一批 T90S 坦克送到俄罗斯进行大修改装升级，所以不得不让人怀疑俄军是不是把这批坦克节流挪用到乌克兰战场上了。当然，我们也不排除印度就是以大修为名义将 T90S 坦克送回给俄罗斯使用的可能。毕竟印度离俄罗斯那么远，专门把一批 T90S 坦克送回去维修，这本就让人忍不住多想。而且印度在乌克兰问题上，印度一直都在保持与俄罗斯的合作，并没有屈从于美国的压力，不仅拒绝制裁俄罗斯，而且还大量购买俄罗斯的能源，这让俄罗斯获得了稳定的收入。除此之外，印度本身对于乌克兰似乎并没有什么好感，在俄乌冲突初期，甚至还发生过印度留学生在乌克兰遭遇困境的情况，反而是印度和俄罗斯的关系在俄乌冲突期间更加紧密，双方的互动是不少的。但不管怎么样，如今印度的 T90S 坦克被确认在乌克兰战场上被摧毁。如果说此前仅仅是猜测，那现在俄军挪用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事实了。而俄罗斯之所以会挪用印度的 T90S 坦克，可能也和当前的紧张局势有关。俄媒报道显示，在冬季到来之际，俄罗斯已经将多达200辆 T90M 坦克调度到俄军控制的卢甘斯克地区，这可能是在为冬季大决战做准备。如果仅从车辆性能上看， T90M 配备的坦克炮穿甲弹系统也足够强力，比如它坦克炮给升级到了最新的 2A46M5， 该炮号称射击精度相比 2A46M1 型提高了 15% 左右，射弹散布下降了 41%。而在 APFSDS 上，俄军给 T90M 配备了俄军相对较新的 3VBM22 型 APFSDS。根据俄军报道， 3BM59 在2000米处其穿甲能力可以达到650毫米 RHA， 基本上是追上了西方主要军事强国军队2010年的水平。如果排除掉常年处于测试状态的 T14阿玛塔， T90M 基本就是俄军最先进行的主战坦克了。但事实是，在此次特别军事行动中，俄军坦克的表现并不出色。乌军仅仅通过装备美制标枪反坦克导弹系统等武器，就成功摧毁了大批俄军坦克和装甲车。如上述的 T90M 坦克，早在2022年5月份，在哈尔科夫北郊区域就出现了战损。如此拉胯的表现，也让同样装了大量俄制装备的印度感到一阵失望，甚至让印度一度产生了自己升级 T90 的想法。按照印度的计划， T90S 坦克可能会换装印度自己生产的瞄准设备，并且可能更换智能化炮塔。同时，印度还可能要为 T90S 坦克配备射程达到8000米的坦克专用导弹系统，并更换印度自己研发的发动机，动力将从俄版的840马力增加到1500马力。对于这一次俄军坦克在乌克兰战场上的表现，印度表示将汲取教训，作为经验写入印度的未来计划中，并为接下来印度自己研发新型坦克提供参考资料。当然，俄罗斯在战场的表现拉胯是真的，但印度会不会有点高看自己的技术了？毕竟印度自己的技术要是能过关，又何须购买俄罗斯的 T90S 坦克呢？回头看看印度自己研制的阿琼坦克，都几十年的时间过去了，到现在还是摸鱼的状态，甚至连印度自己的陆军都感觉很抗拒。印度若是要自己完成升级工作，其技术和效率实在令人不放心。不排除印度版 T90S 坦克最大的损耗将是在生产车间和训练场上的可能。况且，俄罗斯将印度的 T90S 主战坦克开上乌克兰战场，很显然就是摆了印度一道。因为俄罗斯白白得到了一大批坦克，即便这些开往乌克兰战场的 T90S 很可能是有去无回的，
俄罗斯也可以在未来通过不断拖延的方式来延缓对于印度的坦克交付。只不过这样的操作也导致印度 T90S 主战坦克的总量出现下降，其陆军实力出现下滑。但由于印度需要长期从俄罗斯购买大量的武器装备等原因，所以面对此次俄军的挪用，印度很可能会吃一个哑巴亏。即便印度能证明俄罗斯在坑自己，大概率也是敢怒不敢言。但有一点可以确认，俄军挪用印度坦克的行为就是在自断后路。毕竟谁也不能接受只是给武器升个级，结果赔得连渣儿都不剩了。估计以后怕是没人敢买俄罗斯的武器。而除了俄军坦克在战场表现不如意，导致需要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去弥补外，事实上在整个入侵乌克兰的行动中，俄军的整体表现都不尽人意。从军事角度出发，俄军的问题实在有些多了。首先是在城市外围作战中，投入的作战力量严重不足。像在防御严密的城市中进行突击战，应该出动重装甲力量，采用重火力密集打击的方式开路，而非俄军这种以快速反应部队突袭式的拿下乌克兰城市或据点。当然，不排除俄军因西方严厉制裁和他们去军事化目标等原因的影响。所以我们才会看到俄军经常使用装甲车、伞兵战车等轻型快速力量去进行突袭作战。但我们用现在的目光去看，就会发现这些部队的战场生存能力太脆弱，一开始就达不到作战目的。比如安东诺夫机场争夺战，目标选得很好，如果能成功夺控，俄军可能早进基辅了。但俄军在作战行动规划上可以说是大胆甚至鲁莽。从后续看，除了乌军的轻武器、高炮和便携式地空导弹以外，俄空天军和战术导弹部队没能完成完全压制乌军防空力量和空军的任务。空天军和陆航的支援也可能出现了疏漏，乌军的反突击中有重武器封锁了机场，最终导致布拉格之春模式的后续空降没有成功。后续伊尔西六被迫转场降落，空降兵从公路机动赶去支援。所以在城市战中，必须要有自行高射炮配合重装坦克混成战斗群前进，快速控制主要交通要道进行阻断，分割包围城市主要区域，甚至不惜采用重火力集中打击和轰炸的手段才可以。然而俄军顾虑重重，才导致了如今的局面。其次是俄军的精确制导武器严重不足，导致其飞行器和装甲部队损失过大。开战至今，俄军精确制导武器的库存越来越少，以目前俄军的打击力度，怕是很难有所进展。要知道，俄军这次面对的是一个领土面积辽阔、有着西方强力军援的欧洲大国。按照乌克兰的体量，合理的攻击密度应该是每天至少发射2000枚以上精确制导弹药。而俄军限于财力不足和储备不够的问题，目前的打击力度远远不足以摧毁乌军火力点和指挥系统。即便俄军为了改变现状，动用战机进行低空轰炸，配合装甲部队缓慢推进，但结果却是被乌军以及西方军援的防空系统打得七零八落，损失的战机数也有2位数了。最后是失败的计划和指挥问题。在战争的早期阶段，俄军就暴露了其指挥能力的薄弱，其指挥部根本无法在长时间内大规模将空天军和地面部队结合起来，以完成保护和掩护机械化纵队和供应纵队的任务。即使在大幅缩小战区范围后，也不可能成功开展涉及军种间合作的重大军事行动，如俄方集中在顿巴斯和南部方向战场时的情景。零散的行动和计划中的错误，最终导致一再出现灾难性的情况，而俄方高级官员的损失也充分说明了其管理上的混乱。根据公开资料计算，自战争开始以来，已有超过1100名军官在乌克兰被杀，其中300名是少校及以上级别的军官，甚至产生了几十个公然无视军事基本原理而误判的例子。比如在北顿涅茨克的别洛哥罗夫卡渡口，俄罗斯武装部队损失了约100多个装备和近500名士兵。在赫尔松附近的切尔诺巴耶夫卡机场，遭受了乌克兰武装部队30多次的打击等等。俄军低劣的战术、有限的空中掩护，加上缺乏灵活的指挥，给我们的感觉就像随时准备跳进一个绞肉机里一样，一遍又一遍地重蹈覆辙。这可能就是俄军部队高伤亡、初级军官拒绝服从自杀式作战命令的原因吧。
而最令人惊讶是，这些导致人员和装备巨大损失的指挥官，居然没有受到哪怕一丁点的惩罚。比如，俄第一近卫坦克集团军第一近卫坦克团的指挥官丹尼斯·拉平中校，在3个星期的战斗中就损失了一半的 T72B3M 坦克。他不仅没有被送上军事法庭，而且因为在乌克兰行动中表现出的勇敢和英雄主义，获得了奖励。巧合的是，这个奖项是由他作为乌克兰作战的俄罗斯中央军区司令父亲亚历山大·拉平上将颁发的。结合以上几点，我们不难看出，俄军失败的计划和指挥，加上盲目的自信，才导致俄军有了如今的局面。当然，除了这几个原因外，还包括有后勤、过时的武器装备和弹药、内部的腐败、士气不足、训练水平和素质低下，以及作战目标不明确等原因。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留言一起探讨。好了，关于俄军挪用印度坦克以及其他在战场暴露的问题，大家还有什么想要补充的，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本期视频内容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